内面所写的，而且有老师咧，游行的内底吼，伊穿册无整齐吼，安尼咧鼓励咱的囡仔，所以希望咱嘛会当借着公道，强连署，然后会当互这个公道会当通过，互这个教材无好的教材会当退出这个校园内底啊吼，所以这是伫这个所在，阮设立的这个连署站啊吼，然后咱的议会这个办的这个活动，会当来甲迄个咱的乡亲说明，吼啊希望咱你只要签一个名吼，写这个资料你放心吼，因为这是中选会规定的，所以阮将这个中选会的规则吼，互大家联署，你免惊讲这资料会互别人去，千万你能放心啦吼。所以希望咱会当来联署这个活动吼，互咱的婚姻的家庭会当恢复。咱即卖的情形吼，一男一女的家庭安尼，吼，所以拜托咱的乡亲会当做伙来联署吼，安尼再讲有清楚。